大家好，窦医生，很高兴又和您见面。今天这个 video 想讲一下什么呢？今天这个 video 其实讲一下，主要是对中老年人，尤其是那些以前有过其他疾病，有或者没有，但是年纪比较大，对这个自己的健康有时间、有心情去关注。那么我今天就大概讲一下这个颅神经。这个颅神经可以通过这个面部的几个动作来检测是不是这些颅神经都正常。那么这个在这个颅神经首先呢，它虽然是在脑部，最低的是在颈部这个地方，就是在这个应该属于大家觉得哎呀，那颅神经应该是中枢神经，但它不是，它是周围神经，它就和这个四肢的神经是一样的，虽然但它就是局部在脑袋或者是颈部这一段时间。那有12对颅神经负责视觉呀、听觉呀、或者是嗅觉呀，还有那个比如说舌头啊、面部的表情肌呀，还有眼睛的瞳孔放大呀，还有那个肩部的运动和吞咽等等等等。那这12对颅神经呢，它是属于周围神经。一般来讲呢，除非有些比如说垂体的疾病，那么就会压迫这个视神经，导致这个视觉的障碍。那么呢，还有就是比如说这个颈椎病有可能，还有就是病毒感染也有可能会引起这个周围神经麻痹，就像你这个腕管综合征啊。它只不过是发生在手腕，但是那个颅神经呢，那就是发生在这个面部的从1到12对颅神经有可能有问题。那么我大概讲一下，第一对呢就是嗅神经，就是负责听觉嗅觉的。这个神经很特别，它自己就是个神经元，它不像我们这个周围的神经，它不是神经元，它要走到这个颈部的延髓或者走到脊柱。走到脊柱去和它交换一下，传递一下信息，从这个脊柱再往上传递。那么它是有这样的神经元，但这个嗅神经它是不需要的，直接就传到大脑中枢的。而且它是，所以这个它身体只有两个周围神经是这样的，一个是嗅神经，一个是视神经本身还有神经元。那么第一对就是嗅神经，已经讲过了，负责我们的嗅觉。第二呢，就是视神经。所谓视神就是管负责我们的视力。这个视神经呢，就是我们讲过，后面就是如果说青光眼，我们讲过就是压迫这个视神经。那视神经也是它本身是有神经元的，所以它和嗅神经是一样的，它本身就有神经元，所以就是把这个信息收集了以后，在这个神经元交换，然后再往上走。那么这个视神经呢，你也是可以知道有什么问题。比如说我刚刚说过，因为它在往上走到中枢以前的，它有个交叉，这个交叉呢在垂体的旁边，如果垂体腺瘤啊，可能就会影响视神经的问题。如果说比如说你的视力只能看见两个外周视野，或者只能看见中间的视野，这有可能就是那个垂体有东西压迫在视交叉上。这些都是你自己平时要这么看一下，或者是能不能看到这个周围的边缘视野和中央视野，那这个可以检测一下。第三对神经就是这个负责眼球眼外肌的，负责眼球的运动比如说这个眼睛的那个上下左右，负责眼周围的这个肌肉的运动。第三、第四和第六，这三个神经是负责眼周围的运动。那么你就平时，比如说360度动一动眼球，你就检测这个眼睛的这个3、4、6神经是不是正常。如果要是说，比如说，你这个眼睛比如说不能上斜了，或者不能下斜，这就是代表着这3、4、6的神经中间一个可能有什么问题，你就去查一下。然后还有一个第五对神经是个比较大的，最大的神经它有3只，它主要是负责感觉和腺体分泌，比如说这个额部、这个额头啊、眼睛啊，还有这个颊部啊和这个下颌这地方的感觉，就分这1、2、3。然后它也和这个眼睛的瞳孔呢和这个腺体的分泌有关系，它呢和面神经是支配这个腺体分泌的。那么这是已经到了第六了，第七神经就是我们的面神经，面神经负责吃、吞咽、咀嚼，就是咬东西，然后还有腺体分泌。
那么，第八对呢，就是负责我们的听力和平衡，在耳朵里面，是不是视力有障碍，是不是平衡不完整了，就是经常会头晕呐、如果是第八对神经有问题的话，就会头晕。那么第九对呢，就是口腔内腺体的分泌，第十对神经就是比较复杂了，因为它涉及到内脏，它从那个内脏走向到膈肌，调节内脏的活动，那个就是调节胃肠的蠕动啊，胃肠道腺体的分泌。十一神经就是副神经支配这个后面有个这个斜方肌这个肌肉，你耸肩就是检查这个第十一对神经，第十二对就是支配你的舌头。是不是能够把舌头伸出来？就你伸舌头的时候会不会有问题？那么我说这些，介绍一下这个十二对神经。那么你平时呢就要做一些，比如说你去医院检查脑部是不是有中风，是不是医生就会问你使劲闭眼睛啊，或者是 wrinkle your forehead 呀，或者是 blow like this，然后是不是就是把吹气呀，把舌头伸出来呀，耸耸肩呐。那么你平时没事呢就可以做一做这些动作。第一呢，就是要锻炼一下；第二呢，也会给自己检查一下，看是不是有这些问题。比如说，你这样皱眉，医生说你 wrinkle your forehead，就是说你皱一下眉，哎，你皱眉发现一个上一个下，那可能就说明真的是有问题。然后你闭眼睛也是，如果闭不上，不能紧闭的话，那可能真的这眼外肌有问题。第二，这第三对神经可能有问题。那么让你去吹气鼓腮这个动作，就是检查是不是有面神经的问题。那么你自己听力的话，你自然就是知道了。然后是不是有头晕，就检查这第八对神经的问题；耸耸肩就十一对神经，然后那个伸伸舌头就是第十二对脑神经。那么就是这些简单的面部的动作，能够告诉你是不是有什么问题。有些问题是很潜在的、很慢的过程，不是一下子就有的。那么你经常这样去看一看、动一动。如果有问题的话，那么你就提早发现。我这个只是讲一下，就是给那些年纪比较大、特别有一些心脏病啊、高血压、糖尿病这些人，那么这些问题就是比较常见的，比较容易。年轻人也会有个叫贝尔氏瘫，那就是说病毒感染以后，这个周围神经炎引起了这个嘴角下垂呀、什么眼睛不能。合上啊，或者是不能睁开呀、这种情况那就比较严重了，就要去看医生。虽然说没有太紧急的治疗，但是也要去看医生。所以我就讲一下这个十二对脑神经，你是不是可以在没有医生诊断以前，你就知道你自己是不是有问题？第一是锻炼你这样常动一动呢，也是促进他们的血液循环，然后呢也会保护，同时你也知道自己会不会有问题。好，那今天就讲到这里，希望这个 video 对你有所帮助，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